哪位？夏琳在吗？在房里，请进，请进，请进。你怎么来了 ？Melody 说你整天没吃东西。我不饿。再大的事也大不过吃饭。再说天还没塌呢。走。你干嘛呀你？我。多少吃点吧，饿着自己，伤的是你的身体，不是别人的心。是童思季让你来找我的，对吧？明明是互相关心的两个人，为什么你还要拒四季于千里之外？他对我的是愧疚，不是关心。那么你呢？你对他是报复，还是惩罚？夏琳，你是不是早就知道意义的父亲长得跟陈康生一模一样？当初爷爷要找的是张逸雪的女儿，如果你不是爷爷的孙女，那么四季……我不知道。你想知道的事情，我没有办法回答你。夏琳，逃避改变不了事实的。如果你的隐瞒会造成别人的伤害，那么你也成了加害者。我害谁了？很多事情在我出生之前就已经发生了。对于现在的我来说，已经不关我的事情了。如果四季就是爷爷要找的孙女，那么偷走姐姐身份的你，还事不关己吗？你够了！你大费周章的过来找我，原来根本就不是为了关心我。既然你满脑子都是童四季，那你又何必对我侥幸心呢？进来。为什么总经理要召开临时股东大会？你这是在质问我吗？以什么身份？现在董事长昏迷不醒，召开股东大会并没有经过董事长的同意。正是因为董事长昏迷不醒，所以我才做这样的决定。这不是我一个人的决定，而是所有股东的意思。总经理，医生也说了，董事长随时可能会醒来，根本没有召开股东大会的必要。哼，我知道你担心什么，可是我们的当务之急是要稳定股东们的不安。可是，好了，我已经和你说了太多本不属于你应该知道的事情。向阳，即便是董事长不在，福康食品还有我梁文，你不要问的太多，让人怀疑你的动机。易振华与陈康生长得一模一样，总经理知道吗？我知道啊。所以，易振华与爷爷有任何关系吗？你还真是跟慧慧一样啊，善于编故事，啊！不管他们有没有关系，都和你没有关系。怎么了？我想吹吹风。你有事？是因为意义吗？向阳，我可能不是童家的女儿。如果四季不是童家的女儿，那难道真的是陈康生的女儿，爷爷的亲孙女吗？我现在觉得好乱。如果我不是爸爸的女儿，为什么妈妈生前不告诉我呢？我能知道是谁告诉你的吗？我现在还不能说。准确的说，我还不确定。
管怎么样，你还有我。你解决不了的事情，我们可以一起想办法。没关系，等你想清楚之后，想要告诉我的时候，我随时都在。哎，向阳，你来的正好，帮我照顾一下外公，我还有事儿，先出去一下。爷爷，您到底什么时候才能够醒过来啊？这段日子发生了很多事，也许四季就是您一直在寻找的亲孙女。不过这一切得等您醒过来才能确认。不但如此，还有您的儿子，也许他还活着。爷爷，您别再贪睡了，我们需要你，福康食品也需要你。中国蓝剧场明天19点30播出。众所周知，福康食品这个老牌子，在前任董事长的领导下，他走的是一条稳妥和保守的路线。现在既然我接手了，自然要闯出一番新的气象。所以我决定，福康食品即日起正式更名为高升食品。你怎么能说改就改呢？为什么不能？董事长不会同意的。小雅，我要提醒你，我现在是高升的董事长，高升的一切我说了算。奶奶，就算程家跟梁家过去有恩怨，但是伯母跟慧慧，他们都是无辜的呀。那我丈夫就死得活该是吗？为什么？为什么明明是一家人，却要彼此伤害呢？奶奶，您不认慧慧是您的孙女，但您认四季吧？废话。那么，程家的事，您就不能不管了，因为四季可能就是爷爷他失散多年的亲孙女。是早就知道意义的父亲长得跟程康生一模一样。当初爷爷要找的是张逸雪的女儿，如果你不是爷爷的孙女，那么四季……我不知道。你想知道的事情，我没有办法回答你。夏琳，逃避改变不了事实的。如果你的隐瞒会造成别人的伤害，那么你也成了加害者。我害谁了？很多事情在我出生之前就已经发生了。对于现在的我来说，已经不关我的事情了。如果四季就是爷爷要找的孙女，那么偷走姐姐身份的你，还事不关己吗？你够了！你大费周章的过来找我，原来根本就不是为了关心我。既然你满脑子都是童四季，那你又何必对我侥幸心呢？进来。为什么总经理要召开临时股东大会？你这是在质问我吗？以什么？哎，向阳，你来的正好，帮我照顾一下外公，我还有事儿，先出去一下。
您到底什么时候才能够醒过来啊？这段日子发生了很多事，也许四季就是您一直在寻找的亲孙女。不过这一切得等您醒过来才能确认。不但如此，还有您的儿子，也许他还活着。爷爷，您别再贪睡了，我们需要你，福康食品也需要你。中国蓝剧场明天19:30。身份？现在董事长昏迷不醒，召开股东大会并没有经过董事长的同意。正是因为董事长昏迷不醒，所以我才做这样的决定。这不是我一个人的决定，而是所有股东的意思。总经理，医生也说了，董事长随时可能会醒来，根本没有召开股东大会的必要。我知道你担心什么，可是我们的当务之急是要稳定股东们的不安。可是，好了，我已经和你说了太多本不属于你应该知道的事情。向阳，即便是董事长不在，福康食品还有我梁文，你不要问的太多，让人怀疑你的动机。易振华与陈康生长得一模一样，总经理知道吗？我知道啊。所以，易振华与爷爷有任何关系吗？你还真是跟慧慧一样啊，善于编故事，啊！不管他们有没有关系，都和你没有关系。哪位？夏琳在吗？在房里，请进，请进，请进。你怎么来了？ Melody 说你整天没吃东西，我不饿。再大的事也大不过吃饭。再说天还没塌呢。走。你干嘛呀你？我多少吃点吧，饿着自己，伤的是你的身体，不是别人的心。是童思季让你来找我的，对吧？明明是互相关心的两个人，为什么你还要拒四季于千里之外？他对我的是愧疚，不是关心。那么你呢？你对他是报复，还是惩罚？夏琳，你是不是？怎么了？我想吹吹风。你有事？是因为意义吗？向阳，我可能不是童家的女儿。如果四季不是童家的女儿，那难道真的是陈康生的女儿，爷爷的亲孙女吗？我现在觉得好乱。如果我不是爸爸的女儿，为什么妈妈生前不告诉我呢？我能知道是谁告诉你的吗？我现在还不能说。准确的说，我还不确定。不管怎么样，你还有我。你解决不了的事情，我们可以一起想办法。没关系，等你想清楚之后，想要告诉我的时候，我随时都在。嗯。